鉴于大家对这个汽车电路啊，很多人有爱好，但是呢又力不从心。为什么力不从心呢？因为电路，汽车上的电路比较复杂。现在随着CAN bus、Link bus、网络还有 flaring 啊光学总线，很多人都无从入手，但是又对这方面又不是爱好。那要会的话，肯定修起车来肯定很方便了。我在网络上也看到了一些，就像关于汽车电路方面的教学，比如说一些防盗啊，还有一些电脑啊怎么维修的。但是我看了也学到了，也从中呢也能学到一些新的知识。我感觉如果新手学的话，也能学到一些新的知识，因为毕竟你对这方面不是很了解，学的东西肯定就像新鲜的东西学的肯定快，但是你只能对它上面所说的一些部分故障有了解。具体的我比如说问你一个模块，你比如说一个电脑模块，你说不点火了，然后你就知道这个不点火，我就顺着这个管路找到这个不点火这个管子换掉以后就行了。但是你有没有分析你换掉以后为什么要换它，为什么是它？你有没有分析这个问题呢？当然我在这里以后给大家做这个上课的时候会告诉大家，这个单面机里面包括这个模块里面它这些组成部分还有这些芯片是什么功用，是什么功能，组成部分是什么，然后告诉你们，让你们从中有一个了解。这样以后你拿到这个单片机，你就按照我这样的方式去分析，就是拿到电脑按照我跟你说的这个思路去分析的话，你不管以后遇到什么电脑版，你对它即使一点都不了解，你拿到以后你就能分析出个所以然，再结合电路图的话，你维修起来绝对是事半功倍。你也不需要问它是什么车上面的，还分什么车型，不需要，你只要从它的内部构造、各个芯片的组成、芯片的功能和作用，你就能分析出来。你比如在这里我拿一个大众拿个大众的这个，因为这个是我帮别人修的，大众的车门控制模块，对吧？车门控制模块，拿到这个模块的时候，我这里是有电路图的但是如果你要是没有电路图的情况下，你可以分析，就学了我这个办法以后，你就能分析出来大概个所以然。当然有电路图肯定更好，但是你一开始的时候，你对这个电路图，你不可能讲我一开始我就了解这个电路图，看看它是有什么作用。你看这上面好多密密麻麻的芯片，然后你通过某一个功能，你比如说这个车门模块，大家都知道大众的车门模块，我拿的这个是迈腾的和帕萨特都一样，它主要控制这个车门模块，主要控制玻璃升降，还有电动后视镜折叠、电动后视镜调节，还有一些室内的门灯这些东西控制的。你比如说有的时候你说我玻璃不升降了，把这个继电器换掉，但是那同样的一个问题那我这个后视镜折叠不折叠了，那又是什么情况？你从那个网上的教程当中你能学到吗？你能知道它是什么要该换什么东西吗？不可能我在网上再发个教程给你，你找不到这个教程，对不对？我们就是通过这其中一个模块，能让你了解每一个单个模块，你随便拿到一个什么模块，你知道它大概有什么作用，有几大部分组成，这样你维修起来，你就可以通过电路图顺着这个管角，顺着这些管角找到这个芯片控制，它有什么控制的，怎么连接的，你就直接知道是什么问题了。这些小芯片你都不需要考虑的了，到时候你直接顺着这个路，顺着这管角一量就出来了。你比如说这个模块拿到手以后，正反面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对吧？然后你可以反推了，这个 CPU 这是菲斯卡尔的单片机，这就是 CPU 是什么？相当于人的大脑。大脑是什么？起决策和控制作用的。那这两个芯片是干嘛的呢？你比如说这个 L995R、L995R-GXP， L995R-GXP， 你不知道它是干嘛的，没关系，这个芯片，你既然上了我这个课，我就告诉你怎么查它芯片的作用。现在在之前我没有跟你说电路图我现在就告诉你，这个是单片机，是大脑肯定是控制这些附属芯片的，对吧？你看这个单片机，我们拿到以后，我们单片机暂时不考虑，
这个 CPU 暂时不考虑，我们考虑这个附属芯片 L995RGXP， 我们随便拿了一个啊。然后我们拿到它的资料，这个资料从哪里下载？网上面都可以搜到的，你只要把这个型号输入进去，就有关于它这个芯片厂家提供的资料，讲得一清二楚，它各个管角是什么作用，有什么功能，都有。你比如这里我拿一个 L995RGXP 的这个资料给你们看一下。995RGXP， 好，当然这些资料都是英文的啊，百度翻译也可以翻译一下。你看，这个就是 L995RGXP 的这个芯片的资料，从这个资料上面我们就可以看出来，这个当然这是输入，这些都是输入暂时我们不看，就是这个它是一个示例的，就是这里摆放就告诉你这个芯片和 CPU 是怎么连接的，这个就属于 CPU， 叫 microcontroller， 就是微控制器。这个是看网络，这个暂时都不要考虑的，这就是收发器，这之间通过信号连接，就是大脑，这个就相当于大脑，就相当于这个 CPU 大脑，给它这个芯片的一个信号，这个才是整个一个芯片。这个芯片，这是输入部分，这就是输出。输出干嘛的？你看，你比如说现在，它这个芯片是有这个继电器，继电器是什么？这个资料里面都会写啊。这个芯片它主要是用来 ST 公司，就是意法半导体公司，主要用这个芯片来控制玻璃升降的，就是玻璃升降电机的。你看，2个继电器线圈，控制升降器线圈，它这个电路都为你设计好了，你就可以顺着它的这个接口，这个 OP1 加 OP1 减还有 OP1 out， 这是什么？这是运算放大器，插分运算放大器，这是干嘛的？这个是用来检测这个电机有没有，比如说你升到顶了啊，这个电流过大，升到顶了，电机卡死，电流过大，它这个时候就会检测到以后，它就会反馈，通过这个 IDC 接口反馈。IDC 当然我这里暂时先不讲啊，讲多了你们估计也暂时不了解。我们先讲这个输入接口。这个芯片它就控制有2个输入接口，控制这个电机继电器运转，继电器再来通过这个大电流，这是 VBAT 就是12伏的这个电源，12伏汽车电源、电瓶电源，然后来控制电机正转反转。然后下面的这些东西，你看这些就是什么二极管，比如说门灯，对吧？控制这是霍尔 Sense， 这是霍尔传感器，这也是这里面的这个芯片输出控制的。霍尔传感器是干嘛的呢？霍尔传感器你想到它一般在我们车子上面用都是转速，检测转速的。它在这里为什么有个霍尔传感器呢？就是为了检测这个电机有没有转，是停转还是再转。如果停转的时候，它检测到这个停转了，它会给个信号给这个芯片，然后芯片通过这个信号输出的方式输出给这个控制器，告诉它现在这个电机已经停转了，你要断电，就是不让电机再转了，要不然它电机会大电流不会烧掉嘛，起到保护的作用。它通过2种啊，一个是通过运放，通过这个 IDC 就是魔术转换，发送信号给微声控制。第二个就是通过这个霍尔传感器啊，这上面都有，所以很简单的。你要了解这个原理以后，你根据这个芯片上面的管角怎么排列，它上面都有怎么排列的标号啊，上面都有。还有一个啊，什么1号角是干嘛的？你比如说这个1号角 GAT 接地，2号角提供电源是Voltage Regulate Output 提供5伏的，这个3号角 V1 也是提供5伏的稳压电源。那么从这里面你就能看出来了，它既然提供这个5伏的稳压电源的话，我们再来说一下稳压电源，它为什么要输出这个稳压电源？这个就是 V1， 你看这个就是 V1 的稳压电源5伏的，这个 VR 5伏的都是从这个芯片里面输出的。但这个输出的5伏从哪里来的呢？我们看一下，它肯定有，它既然有输出，肯定有输入啊。好，走这里我们找到了，这是 VBAT， 我刚刚说了 VBAT 是12伏的，就是汽车电瓶的电压。你看这里就是 VBAT 12伏，所以这里是从汽车电瓶电压给这个芯片直接供电，供电了以后，这个芯片通过内部的一些逻辑功能，这个你就不要去研究了，因为这个东西你是研究不了的，你不可能把这个芯片给它割开，你没这个仪器，也没这个设备，也没这个资金，也没这个时间，你也没这个技术，知道吧？你只要把这个芯片，这个芯片电瓶通过了电，经过它内部这些程序逻辑，然后输出 V1
V 干嘛呢？输出给 V 控制器，因为 V 控制器它要电，但是它不是12伏的电啊。V 控制器你记住 CPU， 像这种 CPU 它都是5伏，要么就是3.3伏标准电压。V 就会向这个 V 控制器输出5伏的一个电压，然后 VR 干嘛的？像这个看这个收发器，因为这个模块里面包括一个看收发器、收发芯片。你知道车子上面迈腾上面肯定就有看网络，对不对？它首先要有一个收发芯片，在这个芯片里面看到收发芯片在哪里呢？我们只要简单的观测一下你就知道了。我跟你说了，你看这个就是看的收发芯片，搞得放清楚一点，就这个 TJA 1055，就这个芯片啊 TJA 1055，看的不是很清楚，这个就是看收发芯片。然后这个我们这个电路上面是一样的，然后这个芯片，这个 L995RGXP 就会供一个电，再给看收发芯片让它工作。然后你比如说你看收发芯片一旦工作了以后，它就会接受其他模块，车上其他模块给它收发一个信息，给它发送一个信息，它会接收到以后，然后它一旦有电了以后，它会工作了以后，它再传给这个 CPU， 传给这个 CPU。所以你对这个原理了解了以后，你就会立马就会想到这个怎么维修。你通过这个芯片的管角，你就直接能修它了，你知道吧？你比如说你怀疑这个玻璃升降器、电机或者是这个模块有问题，你可以从这管角里面，它输出这个管角直接供个电给它，比如说供个12伏，然后它直接就会通电，直接就会让这个继电机工作，你就可以直接测试了，知道吧？你都不需要顺着什么这管角找，你有电路图直接就测试了，不需要找了。然后你比如说这个芯片啊，我们再说说这个芯片。我今天晚上讲的公开课都是比较简单的啊，不是那种很复杂的，我只是跟你们说一下，让你们了解一下。这个是 L99DZ70XP， 也是意法公司的 ST， 意法公司是专门做这个车子车身的这些芯片啊，主要很多的，你看什么后尾门升降，那个都是意法公司，大部分都是占大多数。我们再拿一下 L99DZ70XP 的那个图看一下。好，我们通过这个 L99DZ70XP 这个芯片啊，这个芯片你看到了。我跟你说，拿到这个芯片以后，你首先观察一个它的总体框图，这就是一个芯片，这是输入，因为这边有控制器、主控制器 SPC560D， 这个东西你也可以在网上看的，这是你一输入它就能知道，告诉你这是微控制器 CPU 了，也有资料的。然后这个就是刚刚说的 L99PM62GXP， 刚刚不是说L995RGXP 吗？它们是一个系列的，所以你看这个上面都有它们的相连。然后也是 L99， 这里是62，刚刚那是52GXP， 给它供电，给它供一个5伏的电源啊。这个电源不是它供的，这个电源是什么情况呢？这个电源是从前面的这个MOSFET 啊 ，MOSFET 单独供过来的，MOSFET 供过来的，这个呢 VBAT 12伏 ，VBAT 通过 MOSFET 然后供电过来。MOSFET 在哪呢？你通过这电路图，你直接就能查到了。因为这些设计师你知道吧？他设计车子的时候，他肯定都会按照这个厂家的电路图，他必须要读，知道吧？他这个内部资料，他既然读了这个资料，他就尽量减少他的思维，就是他去想别的电路在设置，他会套用这些电路，所以你直接在板上直接很容易的就能找到了，知道吧？你看，这个就是 MOSFET， 就顺着这管子就能找到了。你看旁边这个什么二极管。这里二极管、稳压管，这是稳压管，这旁边不都是的吗？你都可以直接就量了，跟它相同，按照这个管角直接量，然后电阻上面都有100K、10K， 直接就量出来了。然后呢，你通过这个，我刚刚说了，这是输入，那这个就是输出啊。输出你看这上面好多电机，你会想到什么？车门控制模块里面它会除了升降电机，我刚刚说了，还会控制什么？控制后视镜折叠、上下左右调整。你比如说
你通过5个电机，你看到啊，单独的这个，当然我现在知道它是折叠的啊，上面都写了这是折叠电机，单独的一个是大功率的折叠电机，这是高边，叫什么半桥驱动。然后这个你看，比如说这个啊，你比如说你不知道它是左右上下折叠，你看向左一个电机调节，向右调节一个电机，还有向上调节一个电机，向下调节又一个电机，啊，正好5个电机，这个芯片就控制你这个后视镜折叠上下左右调节的，你看这个立马就出来了，你就顺着这个顺藤摸瓜，顺着它输出的管角，输出管角什么意思？你顺着这个芯片的这个1号、2号、3号，它的管角，它到时候都会给你讲的，什么管角资料里面都有，哪一号管角怎么排列的。我来拿一个比较排列的图给你们看一下。啊，这是这个排列图，你看，你说这个 L9952GXP 这个排列图都有，你看这个点在这块，你看我也给你讲一下这个点。L9952GXP 这个是原点吧？这是芯片的原点，你看这个是不是一个原点？然后说明它原点对着的这个原点对着的是1号角，这个就是1号角，你看上下左右全部都有，什么名字都有，你看这上面名字都有，正好对着这个图上面，图上面这些名字，你看什么对吧？你比如说我随便找一个 Alt1、Alt2、Alt3。你看，你看，Alt1、Alt2、Alt3，对吧？全能找到，你就顺着这管角，就直接就可以顺着这管角找到它的功能，然后直接就找到功能以后，顺着这管角走就能找到它的出路，再根据电路图配合，两个一结合，就这些小元件直接就量出来了，很简单的。懂原理知道吧？修你不懂原理，你听网上教学跟你说啊，这个东西坏了，换了这个芯片。这个问题就搞定，但是你真的了解它这些芯片的组成吗？拿到一个模块以后，你要对它把它主要的这些芯片全部给它分析出来以后，你再去通过比如说电路图啊，或者是维修手册，你再去揣摩设计者的意图，它主要控制哪些方面，控制哪几个元件，这样你通过这个芯片资料你就更深刻了。当然你通过这些资料，你基本上也就了解它这个控制功能了，控制哪些东西你基本上就知道，但是你如果有资料的话更明白更快，上手更快，就立马就知道怎么修了，知道吧？换哪些东西直接就换掉了，这个东西成本也很便宜，像这个小芯片一个最贵的我估计也不超过10块钱，对吧？你修一下，修1两个东西坏了，像这个小贴片也就几毛钱一个吧，好像是淘宝上都有，随便买。我记得买个这个芯片好像一个才2-3块钱，还是没超过10块钱，很便宜的。但是这个模块很贵，这个模块的4S店换一下好像要1000多还是700-800，不记得了。当然后期我会跟你们说到这个如果你再换一个新板子的情况下，又没有程序，对吧？你旧板子已经坏了，像这个芯片都坏了，但是 CPU 没有坏的情况下，你怎么能把这个板子就是通过不在线编程能让那个板子运作，和原厂一样的能运转自如？还有就算你这个芯片也坏了，你怎么能让它运转自如？当然之前你必须要有一定的积累经验和学习啊，听了我的课你就会慢慢学会。你比如说刚刚我说到这个后视镜折叠的这个视频，这个芯片的控制，你看后视镜折叠了啊，折叠这个电机已经出来了。后视镜上面还有什么？还有灯，它这个上面还有灯。那后视镜上面有灯吗？有灯，转向灯，对吧？高配上面转向灯都带转向灯的，这个不是转向灯吗？都有的。还有什么？你看这个你就知道，这个像什么？这打铁啊，这个像什么？加热呀，加热丝。后视镜上面带加热的嘛，电加热后视镜，对不对？对呀。还有的后视镜上面也带小 LED 灯，就是你平常开位置灯的时候，小灯的时候，上面的 LED 小灯就会亮，这上面都有。还有一个，你看这下面这个是什么玩意？上面一个你通过这个，对吧？英文你把它翻译成中文，这里面的你稍微翻译一下你就知道这是什么，翻译一下你就知道了。其实很简单的，就这几个字，搞百度搜一下你就明白大概意思。你既然是搞这个汽车电路，你肯定对车子有一定的了解，
这就是电致变色后视镜。就是什么呢？别人的走后面，灯光照到你的后视镜上面的时候，后视镜反光不是很强烈，不会刺你的眼，它会自动变色。这个我讲的也许不是很专业啊，但是我一说一点一下，你们应该都能懂。如果你真的不懂这个功能的话，你可以暂时不用看它，对吧？不用看它。但你要真正想这个学通了，这个芯片你了解了，现在我们已经了解几个芯片了。这个芯片主要就是我刚刚说的控制后视镜折叠、灯啊、加热啊、什么电致变色啊，还有方向灯啊，对吧？都有。这个是控制什么？这个主要控制玻璃升降，器，还有一些小灯，就像车门上的一些，你开门的时候门旁边灯亮了也会这个控制。然后我说了，它还供电给这个主芯片，供电给这个芯片。所以如果你从这个芯片里面，如果你发现 CPU 不工作，没有电， CPU 怎么测量都没有电。我跟你说了吗？ CPU 也有这种图啊，网上也能下到，你把型号输入进去都能搜到它哪个是供电端角管角，你直接用万用表一量，如果它没有供电，那就说明这个芯片，你得量下这个芯片供电，就是12伏的电有没有通过出，如果通过去了以后它又没有出电，那什么问题？是不是这个芯片有问题，对吧？立马就能分析出来了，就直接换掉就 OK 了。然后这个芯片如果它也没有电，那你就要查前面这个，对吧？我说过了，这个 MOSFET 大芯片12伏电转过来以后，稳压过以后，它就会给这个供电。然后我再跟你说一下，这个就是看网络芯片、收发芯片，就是我刚刚跟你说的。学这个东西一定要了解原理，这样学的才快。我刚跟你说，这是看车上的其他模块发信息过来时，首先要经过这个芯片，这个芯片把这个信息，这个电平进行转换成一定的信息标准的电平以后，像这个高电压或低电压，正正规低电压以后，它才会发送给这个 CPU， 就通过这样，它才会发现两根线跟 CPU 进行交流，就跟两个人一样在交流，把它的收到这个信息发送给 CPU 再根据它收到这些信息做一些，比如说，好，我要控制这个芯片了，让这个电机升降，对吧？马上就或者是让后门玻璃升降，然后它就会再反馈一个信息给这个收发器，收发器再会把这个信息给它转换成CAN bus 网络上一些标准的电平电压，然后传送给其他模块通讯。当然这些芯片它还有一些辅助的功能，比如说传递一些它有的时候错误了，它发生错误了，这个芯片它里面有过温，你要了解这个芯片的资料，你要通读了以后你就会知道有过温保护、过压啊，还有过流保护，它都会通过这个 SPR 4个线接口传递给反馈给这个芯片，反馈给主控制器芯片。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些唤醒，比如08唤醒，就是你这个芯片你如果不工作的时候，你不可能让车子你晚上把车门锁了以后它芯片还在工作，是不会工作的。为什么？它节约电啊，要不然这个静态的电压，你们搞电工的基本上也了解，车子有一个叫静态耗电量，如果静态耗电量太大了，就相当于手机，你晚上不用的时候它屏幕会自动黑屏，你如果不让它设计成这样的睡眠模式的话，它就会一直亮着屏幕，让你的电耗得更快。汽车上面的芯片也是这个原理，但是它怎么唤醒呢？你如果睡眠了以后它怎么唤醒呢？就通过这个令线唤醒，或者是看线，看网络上面的唤醒。你开门了以后啊，其他模块，比如说我说一个在这里说长，就是说话这个芯片这个控制模块之外的话了啊，比如说你开门了以后，那个门的信号大体信号就会，比如说你开个后门啊，你现在这个模块，我比如说这个模块，比如说是左前门的，但是你开的是左后门，它这个模块怎么会工作呢？对不对？因为它左后门，大众的你知道，左后门和左前门就是通过令马斯网络连接的。左后门一开的时候，门上面的一些开关，比如说限位开关，它就会通知它后门的那个模块，然后告诉现在门开了，然后门就会后门的模块就会，左后门的模块就会通过这个令马斯双向传递，你看箭头双向的传递一个信号给这个令，给这个芯片的令，里面也有个收发器啊，然后唤醒它，让它起来工作。工作干嘛？给这个 CPU 供电。CPU 供电了以后，它就会把这个信息
这个收发模块就会把这个信息再通过这2根线传递给 CPU， 让 CPU 做决策，告诉他现在车门已经打开了，车子上面已经进人了，然后这个 CPU 再会发信息，通过看收发器发信息，再发到看 bus 网络，让唤醒其他所有的模块，比如说这个电源模块啊，对吧？还有电脑模块啊，然后告诉他现在已经有人上来了啊，你们做好准备，该供电的供电，现在该不供电的暂时不供电啊，但是做好时刻准备的，对吧？这叫唤醒功能。那这个芯片很简单啊，这个芯片就是 HC405HC405，这个就是你一个信号输入进来以后，它另外一个角是单 CPU 控制的，然后让它跟另外一个角接通，有好像是6个还是7个角，其中6个角中的其中一个角和这个角进行接通，传递信号。大部分就这么多啊，这是电容，这就是继电器。这个就是我说的货传感器。货传感器什么意思？我来跟大家说一下啊。这个就是大众的电机啊，大家看了以后你就知道了，这是大众的博士公司生产。这个电机在转的时候，它里面这个电机也在转。你看这个是插进去啊，这个模块正常不就插进去了吗？这两个头就插到这个电机里面的，插到电机里面去了啊，这个一定能插到电机里面，然后它就工作了以后，这个轴不就转嘛，转里面的轴也在窝，这个轴在转的时候，里面一个电机带动它也在转，那个轴也在转，那个轴在转，它怎么检测的呢？这里我说了，这个头上面有个货传感器，它就是检测转速的。如果你这个电机现在停转了以后，它就会发送信号给这个 CPU 告诉它现在电机停转了，然后是个什么情况呢？对吧？你通过你内部程序，然后再通过这个芯片检测，我刚刚跟你说了，这个芯片能检测这个电机是过流啊还是卡滞啊，如果卡滞的话，它电流就会瞬间增大，然后通过这个反馈给这个 CPU 就要现在已经到顶了，或者是夹住人了，那是你这个程序怎么设计，往下降一点还是怎么搞？这就是编写程序的问题了啊，这就超出了芯片的工作范围，这就是编写程序的范围。所以我怎么说呢？那网上看到那么多都说这个大众奥迪什么这个功能通病不工作了，是什么模块哪个坏了？然后你学这些东西有用吗？你又不是天天只修那一种车，我说对不对？又不是只坏那一种现象，对不对？你要把这个模块，我说句不好听的，你要把这个模块真正研究透了，我就花个20节课跟你讲，真正把你讲通了，这些主芯片跟你讲通了。你其他拿什么？你比如说，你其他拿那个板来以后，你立马就知道它是干嘛的了，对吧？当然不会立马啊，讲立马有点假了。就讲你把这些主芯片给它分析出来以后，你就知道它是干嘛的了，有什么作用了。你比如说啊，这是个大灯模块啊，这是长城VV7的大灯模块，那个大灯一个大灯码的1-2万，都是那种就叫增压，大灯都是增压器的，高功率增压器控制模块。大灯还在这里，来给大家看一下，我都给它分解了，研究这玩意儿，给它分解。这都是大灯的透镜，我都要挖掉了。这上面好多个都是功率，这个都一样，这个包括这个 LED 的控制跟这个模块，你只要把那个大灯模块研究通，这些东西全部一样，组成都一样，没差别。你看你看这个有差别吗？这都没差别。这两个这里面的这边本身也是里面这个罩子的，里面都是这个功能，都差不多的。我仔细看一下都差不多。你看你只要一分析，这个单面积，这个就是 CPU 已经被我拆了，我给它融化掉，因为我不想用厂家的这个芯片，我想用我自己编写的程序来控制这个电路板。
这个芯片我已经给它拆下来了。你看这里面，我就简单的给大家分享一下。你比如说这个芯片，这个主芯片大家知道了，然后这个芯片是干嘛的？这个芯片就是控制，它是控制的，检测大灯过压、过流、过温，然后输出 PW 就是主芯片送一个信号，占空比信号 PWM 信号给它再发送一个信号给这个芯片，这个芯片就是控制大灯输出的电流，12伏的电就是通到这个芯片，但是它输出没有输出，它是通过这4个管角的状态，就是全一的时候有一个打铁，有一个是空角，另外就这2个角，中间这2个角的状态，如果都是就是5伏的话，它就会把这个电源和这2个角输出这2个角接通，然后控制大灯，就通过这个插头控制大灯点亮。但是这其中一个是这个芯片控制的，另外一个就是通过这个运算放大器电压比较器LM2903 瓦控制的啊。你看你拿到这个芯片，你把它一分析以后，它的各个功能作用，你比如说你现在我怀疑大灯电路有问题我直接从这里面给它短接一下，把12伏的电直接和这个输出接入上，这个2个插头直接就通12伏，把灯就点亮了，然后说明灯是没问题的，然后这个芯片也没问题，然后你再看它量这里是不是5伏，这2个角是不是5伏，如果不是5伏，其中一个角如果不是5伏的情况下，你看它是通过一个角量是通到这个芯片没有5伏，还是通到这个芯片没有5伏，你自然就分析出来哪个芯片有问题，然后再根据芯片手册，我跟你说芯片手册它上面都会告诉你管角电压多少，正常工作是多少，你按照那种正常的一量，你立马就知道了，很简单的，知道吧？我主要给大家说一些常用的模块像这个是大灯模块，这个是车门控制模块，这个是无钥匙控制模块。看我那个视频里面还有一个视频，就是我把这个车门控制模块这个主芯片都给它拆了，然后自己通过我自己编写的程序，用线连上，直接让它的板子工作。我有视频，你们等会看下一个视频上面都有的。今天晚上就讲到这吧，反正这是个公开课你们如果想以后有这方面的想法，想学的话，想学的深一点，就对它这个原理很深，想通过这一个电路板，你就想学的精通，就像其他电路板拿到以后你就会自己分析的话，我觉得你跟我学的话绝对没错的因为我觉得你不应该上来学电路，不应该养成一种习惯是什么呢？就讲我这个某个车就好犯这个毛病，我把这个问题解决就行了。但是你搞清楚不是所有的车犯这个毛病都会让你修到，知道吧？你也许遇到的是其他的车，是别的问题，对吧？这个网上也许你找不到解决的办法。这个时候你如果把我这个学会了以后，你对这个模块的组成部分，所有的组成部分这些芯片它的作用原理，你搞通了一个模块，你其他的